悔无路用。欺骗上天欺骗咱自己，静静心想看卖，忏悔真义在哪里？请问啊，你敢会知影？自己了，阮自己爱去了。自己做错，做个做人担，做个错啥人无？上惊做错都再错，牺牲假意误自己。今日前现苦心费，为咱设下忏悔班，成风成强替咱担罪过。但愿现度真忏悔，改过自新，重新来，就无遗憾的伤悲。是紧急在行直直讲，为事歌心念念是道理。不惊风，不惊雨，上惊道理信心无。很多啊，你敢会了解？天道讲，凡名事都有的。万百姓业健康在一时，不惊苦，不惊难，上惊道理无守道，险道将志抱心体。今日抱着感恩心，怀着至诚的诚意，感谢上天开阮思机会。但愿现度真修炼，实实在在去做事，就无遗憾的伤悲。